又果是这两口母子啊，竟然想要骗老伙仔，无你即摆想要手甲心，敢放手？哎，你哪懂诶？我那是地魔，你得要查到。谢师傅，我是要还你。我听讲高组长失踪的代志，即摆文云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？你紧讲好无？文云想不开，跳河自杀。你哪有可能把我这个妈妈绑来做伊走？无可能。文云若是无死，伊一定会把我无说你甲伊扯落水的代志拢讲出来。林美妍甲高文云两个人最近在冤家，伊的失踪是毋是甲这件代志有关系啊？啊，若是毋是自杀嘛，毋是意外，敢讲有人要害伊啊？是安怎？我甲董宇才讲到文云的代志，你就着急要走，而且看起来阁真紧张。你是不是对文云做什么代志？我查某囝绑票的是毋是甲你有关系？你若是无回答我的问题，我就当作你是共犯，你欠我的账，就去龙安来办马行。阮接到消息，信华集团的千金周珍妮小姐前一段时间去用绑票。你哪会当安尼走来别人的地盘，就想要给人绑票？阮来这，就是为着要求证，嘛就有可能是恁公司内底有一只未记讲的票。谁让恁这么坚持，一定要阮承认，唔捌发生过代志。你愈定要赶阮走，就表示你愈承认。